的柴犬观察局，我们测试了欧卡和查克在我一直摸小狗的情况下会不会嫉妒，结果他们无动于衷。今天我们要来硬壳的。我们要介绍一下新伙伴 Max。Hello Max。Max 是欧卡的哥哥，同母异父的哥哥。嗯。接下来 Max 要在我们家住几天啊？大哥哥，你是好榜样啊！好可爱呀、啊、，Max， 尾巴摇了好开心。Max 尾巴，那 Max 是典型的刀尾。哎，好开心，好乖啊 ，Max。我们来培养一下感情好不好 ，Max？ 嗯，好可爱啊 ，Max。好舒服啊，好大只啊！因为它是男狗狗啊。男生就是不一样，大长腿。帅。我看那个小短腿。好啦，带你认识一下新伙伴好不好？你先熟悉一下我们家两个调皮捣蛋的啊。喜欢吗？喜欢，喜欢欧卡，欧卡红了。嗯，我蛮喜欢欧卡的。你看，欧卡往我身上扑。来，带家属出来看看呗。啊。你再看看另外一只。嗯。为了防止他们打架，所以第一次我们都带着绳子。好啦，我们相处还可以，试试看把绳子松了。三个人啊，这么快就成为小伙伴啦？哎呀，好幸福啊！三只一起跑过来。柴哥，你害怕是不是？没关系，爸爸保护你。哎，爸爸保护你。Go， 柴哥 ，Go。柴哥表示要观望。什么都不管，上来相杀。Good boy。OK。OK， 查克，你们两个。Max 喜欢我。Max 也喜欢 OK 吧？哎呀，你的耳朵太可爱了。你看它尾巴。哎呀。我看，我看大哥，你说他们俩打怎么开心？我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奇怪的场景。Good boy, good boy, good boy, good boy。无动于衷的两个人。我最爱你了 ，Max。Max， 你最乖了，我最爱你。嗯，我家的两只怎么还不来？两个人根本不在乎。两个人，快看，爸爸怀里搂着别人。爸爸有别的狗了。两个人，我怀里搂着别人。爸爸有别的狗了。加哥，欧卡，你快看，我最喜欢他，我最喜欢他。你伤心，最喜欢 Max 了。Max 好乖呀、啊。Max 好可爱，好乖。这两个人，你们两个只顾着自己玩。好好玩，我好爽啊！抱着三只菜，白、中等、最高一米八。你怎么谁都要亲啊？啊！亲完右边那个亲，左边这个。OK， 爸爸喜欢他们。不 care。
Thank you, Flynn. Max 性格超级好。